船，今宵灯火阑珊。我依然醉生梦死奔，笑看世事似水变迁。一人叹，谈不尽相思苦已华年。Hello everyone, I'm Jerry, your truck dealer. Today is a special day. I wanna speak from my heart. Follow me. I'm seeing goodbye this place, where I've stayed for 9 years. I want, but I'm prefer speaking Chinese。快别说我了，还得说中文得劲儿啊！那个什么，各位家人们啊，说点事儿啊。那个什么的，是不是很严肃的曲子？对，严肃一点说。就是背景音乐很严肃哦，严肃点啊。就是想跟各位粉丝啊，就说2个事情啊，很严肃的事情啊，就是什么事儿呢？就是这个，第一个事儿啊，先不第一个事儿是第2个事儿的前边啊，不是，就是我想有烟吗？我有点紧张。不是，拍视频不让抽，不让抽啊，不让抽。其实大白话了啊，就说2个事情啊。第一个事情呢是感谢我的所有的衣食父母、我的粉丝朋友们啊，感谢你们的一路陪伴，就没有你们啊，就没有我今日的今天。所以说呢，发自肺腑的说一声，感谢我的粉丝朋友们，谢谢你们。第2个意思呢，就是想说感谢这个地方的土地爷，因为这个地方呢陪伴了我9年，经历了很多风风雨雨，从一个小孩变成了一个大海啊，也是非常感谢这个土地爷啊，感谢了啊。就是我最终想表达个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这2年吧，就是行情不大好，尤其是今年我们的卡车大部分都是赔钱的，所以我们商量决定，这个地方呢就是关店，就不干了。真的，真不干了，哥，真的，因为平时拍狗的视频拍惯了，可能大伙儿就随着不相信我啊，真不干了啊。那个，但是我们那个潍坊那个售后中心是一直干啊，有任何的售后问题，我们的小伙伴都可以随时去，好吧？就我得说个什么事儿，就你说我不干了，我干点什么好心呢？各位大哥们，给支个招，评论区啊。事儿说完了，咱们就开始拆吧，拆，走。If you miss the train I'm on, you will know that I am gone. You can hear the whistle blow 100 miles, 100 miles, 100 miles, 100